一下，老师刚刚问说那个要不要有一个家长义务宣言这件事情啊，还有那个如果说缔约国他没有遵守儿童权利公约的话，他会不会有相关的那个处置或什么的？我们没有加入联合国，所以我们对这方面可能不是很熟悉。但我有看到有一个那个报道，就是说联合国缔约国每4年，它需要针对儿童权利公约在它的国家之内有进行一些调查，然后是要交给联合国，然后去做报告。但是后续其实我不是很清楚，说如果没有做到会不会死？所以其实好像这个权利公约它就是一个对，可以这样说，可以这样说。然后权利公约还有也会制造一些批评啊，就例如说刚刚说那家长要不要有那个义务？而且现在可能也有一些想法是说，其实我们现在的社会好像已经不再只是有家长，可能还有其他的一些叫什么，比如说不是只有父母2个人，可能是男或是女，他对于他的小孩对多元，对，那他对于他的小孩其实也有相同的责任。然后我觉得其实那个家长义务宣言，它其实更重要，我觉得它更重要的一个目的是对家长在教育。因为有的时候，因为我们都是学着去当爸妈的，学着去当家长的，其实有的时候我们也不晓得说要怎么样教育我们的孩子。然后，有的时候透过了就是不断的学习跟对话，我们才会知道说什么样才，或者是从错误中学习，我们才会知道什么样才是对我们的孩子是最好的。然后我的回应就是那谢谢。好，那请张老师。好，谢谢蔡老师的问题哈。第一个就是关于说比较安静的孩子怎么样去帮助他们去做表达。我刚才介绍各式各样的戏剧形式里面，会发现他很强调的是它是非展演的，它是重视过程的。好，所以说在学校的戏剧课程里面，我们不会勉强害羞的孩子一定要去表演，它是一个 no， 因为你知道他害羞的。但是我们怎么帮助他？刚开始我们都用游戏的方式，因为在游戏的过程当中，没有人谁在看谁。然后游戏里面会有很多的欢乐，所以必须要让孩子在游戏当中建立一个安全感。戏剧演出是需要安全感的，然后传统的戏剧演出就是把孩子放在一个高高的台上，然后 spotlight 打上去。不要说孩子，我们大人都害怕了。对，所以我们会希望一个健康的戏剧教育是孩子在玩的过程当中，他慢慢把自己放下来，他愿意跟别人在一起。那所有的戏剧的展演之前，都必须要是我们可以2个一起玩，然后不会有那种公众注视这件事情。它不是一个展览品，孩子不是展览品，他必须要能够在跟同侪互动的过程当中，然后去把玩这件事情去建立他的自信。然后，因为孩子彼此熟悉之后会互相帮忙，会知道说可能他比较害羞，然后我就会主动帮忙，说我可能帮你讲或帮你演。我自己的一个实际的经验，我在小学的时候做英语教学，我们班上有一个女生，她已经到6年级了，26个字母还背不熟，连自己的英文名字都讲不出来。然后我透过戏剧的方式，让他们开始在游戏当中建立自信之后，有一次我用小红帽这样子的故事做角色入戏，然后有一个小朋友演的小红帽，然后我们就要去让碰肩膀说小红帽现在想什么，结果那小女生就过来就碰碰我的手说，老师我可不可以上去说？我说很好啊，你想要说什么？我说可是我要讲悲伤，我不知道悲伤怎么讲。我说就是 sad， 然后他就说，可是我想要上去说，但是我有点不敢，可不可以请谁帮我一起？就另外一个同学就牵着他上去，就碰着小红帽肩膀讲说 sad。然后你看当下，其实我眼泪真的快要掉下来了，因为他就是一个这么安静不敢讲话的孩子。那个过程绝对不是一步可及的。我们在看孩子的行为，他背后都是有原因的。一个孩子为什么会那么的害羞？有没有可能他平常生活当中，他是因为讲话被斥责，是因为讲错话？所有的行为背后一定都是有一个原因的。但是大人只有看到行为的表面，忽略了行为的原因是什么？为什么一个孩子他没有办法好好说，他会哭闹？孩子哭闹不是没有理由的，他因为有情绪，他没有办法用言语表达出来，所以他只好用他最天生的肢体语言。所以不要只有看到孩子哭闹，那只是事情的表象。一看就是孩子哭闹的核心是什么。但现在的大人太忙了，他只好叫他闭嘴。然后孩子就像是一个火山，不断的在你内部酝酿很多很多的能量，然后有一天就爆发了，就不可收拾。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关于博物馆这件事情，我刚刚的问题是不是说，怎么样让博物馆在孩子帮助孩子在里面有一个更主动学习的机会？我觉得呢，其实真的要像刚刚老师分享，要站在孩子的立场想，孩子的特质是什么？孩子喜欢让自己有一个对世界的掌握权，因为他在大人世界里面是没有掌控权的。
所以他能够在这个展览过程当中，觉得他是一个小主人，这件事情是重要。就从戏剧的角度来切，有没有可能这样子一个展览？符合孩子的特质就是孩子喜欢解决问题，能不能设计某一个历险的故事，是跟这个主题相关的，然后让孩子可以认同这个角色。为什么小孩子喜欢看一休和尚？为什么小孩子喜欢在我们那里在看北海小英雄？因为这些角色跟他是类似的，他觉得他跟我一样弱小，可是他竟然那么的聪明。能不能在展览的现场，用戏剧的角度去设计一个事件？孩子进来看到这个角色之后，我觉得我跟他一样。他这个小时候会遇到一些困难。举一个例子，我在英国看到一个很棒的儿童剧，里面讲的是一个用绳子做的 baby。每个用绳子做的 baby 呢，都有爸爸妈妈。可是小朋友在戏剧的过程里面发现，那边有一个用绳子做的 baby， 他爸爸妈妈在哪里找不到了。然后呢，在演出的过程当中，演员让每个小朋友都有一个要保管的 baby。好，那你知道小孩子如果说没有跟他讲怎么样去保管，他一定会拿起来，因为是绳子嘛，就乱丢乱丢，对不对？所以他们在戏剧的情境里面就告诉小朋友说，他就要让制造一个帮忙的哈，就是有一个大人不会照顾小孩，他就问小朋友说，我现在有一个小 baby 怎么办？我要怎么抱他才对呀？那小朋友就会帮忙说，我教你，对不对？好，你一定要这样子抱啊，你不能这样子拿，这样子拿会痛。结果制造到机会让孩子可以帮助大人，孩子就觉得很有成就感。然后因为他开始产生投射，所以呢，那个整个旅程就开始说，我们怎么样去帮这一个没有爸爸妈妈的绳子宝宝找到他的爸爸妈妈。所以整个戏剧的过程就会有很多的事件发生。那事件发生之后，如果是以博物馆的角度，就是那个导览员就会停下来说，那我现在该怎么办？我可以怎么做？因为孩子喜欢，他除了喜欢问为什么之外，他喜欢帮人。好，我今天要来之前，在那个一个便利商店看到一个小朋友跟一个小弟弟，妈妈在骂那个弟弟，因为弟弟不乖，他碰了便利商店不该碰的东西。然后那个姐姐啊，在妈妈不注意的时候就摸，头去我摸一下，他就摸弟弟说：“你要乖呀，要听妈妈的话，不然你等下就会被骂。”那个小女孩才3岁4岁吧，弟弟更小可是她在这个时候想要干嘛？她想要当大人，她可以去照顾那个弟弟，所以那个是孩子的特质。要为孩子策展，一定要了解孩子。好，怎么了解孩子？你一定要跟他花大量时间跟他在一起，这样什么事情让他是有成就感的。所以我觉得，以一个策展的角度来看，能不能去知道孩子的需求，怎么样在这个整个展览的过程里面，让他可以成为我可以帮助别人这件事情。好 ，OK， 好。所以基本上这个是我的一个想法。那回应最后一个就是，刚刚有提到说艺术家跟博物馆的合作，在英国我们在念书的时候，英国在推动一个计划叫 Creative Partnership， 他们让艺术家进到学校里头去。好，政府花了很多很多的钱哦，但是你知道艺术这件事情没有钱就办不到了。你看英国现在经济那么差，整个 Creative Partnership 的东西钱都被收掉了。我们在的时候啊，英国政府补助26岁以下的人看戏，不用钱的。我们国际学生也是英国的学生哦，你只要是国际学生，在学校有注册，即使你是外国人，你只要26岁以下，你就可以免钱看戏。只要他每一出戏都会释放一定的票数，你只要去登记，现场有票就可以拿。好，你看，然后你看英国的那一年的奥运，他们的开场是不是故意要去给北京政府难看？因为北京前一年的开场，很多孩子在那边唱唱跳跳啊，就很自私化，背着书包唱那种样板歌啊。那英国他们那一年的奥运做了什么事？他们邀请孩子来表演，可是那个表演是孩子发自于内，现在就在场上玩跳，然后在里面做了很多英国的文学作品的呈现，好去凸显出两个国家对于孩子这件事情完全不同。记不记得北京奥运那时候小朋友唱那个歌，化那个妆，背那个书包，你觉得天哪，这是孩子吗？好，那英国他们就不是。可是我觉得很可惜的是，当一个政府没有钱的时候，艺术这件事情变成是一个奢侈品，但它不应该是这样。因为刚刚老师有分享，一个孩子从小有一个美感的体验，能够透过戏剧去设身处地的时候，很多事情他就会不见了，没有暴力。因为我知道怎么样设身处地去为别人着想。但是一个国家，他什么事情都量化的时候，他说我没有钱，我先看什么？先看艺术，它是完全本末倒置的。好，因为我们希望有很多的很棒的博物馆，这个博物馆是亲近孩子的。然后现场这件事情跟戏剧是一样的，为什么不在家里面看录影带？因为在剧场里面，我跟你同在，这个演出今天跟明天绝对不会一样。为什么不会一样？是因为在场的人是不同的。好，我特别喜欢看儿童剧，是儿童剧不是只有台上的演出，儿童剧台下的孩子也是很棒的戏。他们在看戏的过程里面是完全投入的，高兴就笑，难过就哭，不喜欢就叫，那就是孩子啊。好 ，OK， 好，所以我觉得，今天的我很喜欢今天这个主题，是因为它带着我重新去思考。我很喜欢那个儿童哲学，它在对于我去认识孩子这件事情有很深刻的影响。
然后让我更知道说怎么样让自己心里面的孩子跟对话，对话一直是哲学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在生活里面有没有真正跟孩子对话，还是要叫他听我们的话？我们通常就叫孩子听我们的话，觉得孩子没有想法，错的。孩子的想法比我们更天马行空，他们是更有想象力的。一旦叫孩子闭嘴，这个国家就完蛋了。好，真的是这样。好，以上是我有回应。那我们以下先做第一轮的提问，那我先收集3个问题，好吧？我的问题是针对，就是3岁以下其实心智还没有完全。那这边写说18岁以下，那这样何来的那个保障儿童的权利呢？儿童权利公约。对，因为儿童其实要在一个就是年龄层以上，他的心智才会完全，并且还会有思考。可是如果3岁以下的话，他其实都还没有完全发展成熟。那这样的话，以这个 range 来谈。权利的话，不晓得会怎么看。好，先我们同问同答，我们先收集3个。好，可不可以多讲问题？那个，我第一个问题就是说，请问张教授，因为提到这个游戏嘛，现在目前是数位时代，那可不可以请问一下，你对这个线上游戏的那个看法是什么样的？这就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再问第二个问题，可能就冒昧容我稍微讲一下我自己的观点啊，就是因为我发现，在谈这个儿童的时候，绝大部分都很少有男生观点，因为据说台湾是一个父亲缺席的文化环境，从小看到很多这种浪子的心声这一大堆的就是我们的文化里面向来父亲都缺席，所以谈到儿童的时候，我的感觉就是一般来讲，我不太会讲话，因为觉得好像男生最好是闭嘴这样感觉。这是我以前的认知啊。那现在比较那个冒昧一点，就是说，那因为我们可能是我们那个年代男生的观点跟男生的成长环境跟女生不太一样就是说要怎么样有创意我看男生大概就是，包括现在我们目前我不能说100%，但是我们看到社会上蛮多包括艺术家本身他的成长过程，实际上是。可能不在于他是怎么样被培养出来，可能在他当年年轻时候叛逆出来的。那我的问题就是说，我们现在可以设计很多很好的模式。那如果按照那个惠辛格的游戏者的观点来看 ，Homo Ludens 的观点，他把人分成3种，一个是 Homo Faber， 一个 Homo Ludens， 还有一个 Homo 好像是 Homo Sapien， 我不会念那个叫 Sapien 那个智慧人一个工作人，一个智慧人，游戏人。我觉得我们现在很多时候，特别是在我们在讨论的时候，似乎并不是用游戏人的观点来讨论游戏，而是用智慧人的观点来讨论游戏。我们在用一个大人的成熟智慧来为儿童设计各种游戏。那我们回想我们当初那一代我们的游戏是什么？我们的游戏就是在那个大人都说不准做的时候，我们拼命去做就对了，那个就是游戏。对我们来讲，那个就是游戏，就是大人通通我是可能是男生大概是这样子。那我这问题就是说，当我们有一个比较好的我蛮欣赏，蛮羡慕，也希望是这样。那我觉得现在的人比较再怎么说都比较幸福幸福很多。但是在这样的过程当中，首先就是我讲叛逆期，当然不是那种犯罪那一类型的，就是说，而是一种比较有一种逆向思考的。我们怎么样在这种，无论是在博物馆或者是在艺术美术馆的。当他接受这么多熏陶美术上，我们怎么样让儿童保持我们都希望是通过这些东西，他能够独立思考。但是话说回来，从小看漫画的人，他不会有独立思考吗？会不会反而是那些看漫画、打游戏长大的人，反而会有创意思考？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在设计我去年去看那个庞毕度的时候，我进去看那2楼还是3楼。发现他里面有2-3间，进去怎么很像是很像是打电脑游戏，很像是我高中的玩电脑游戏这样感觉，打坦克车什么那些，一点都不像美术馆，一点都不像那个艺术中，好像当欧美它事实上它已经有一点点，经过了 high culture 转到这种日常生活这种东西，我们反而在追求他们过去的 high culture。那我是觉得说，那是不是我们直接从我们的是不是我们直接就切入到我们的日常的文化就好？当然，我们尽量去学习它的，
到目前为止古典音乐我还是不太完全弄懂，尽量欣赏还不知道。但我有一段时间很自卑啊，我想想算了，还好了。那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直接切入到日常？当我们在10几20年前的时候，我们台湾的这网吧有一段时间非常流行。当时我们台湾的电脑游戏是全亚洲第1名啊，但是我们的政府，包括我们很多家长说，这个太危险了，小孩子玩这太危险啊，就是犯罪什么。一开始规定说到12点才关门，后来10点才关门，到现在为止能生存下去没什么，寥寥无几。反观来讲，韩国，据我所知的，因为我稍微有关心一点韩国就刚好反其道而行，本来他们是落后的，结果我现在讲的还是蛮实用主义的啊，就是没办法，可能就是这样的背景。那他反而是在那种过程当中，他鼓励大家拼命打这种，就是他们反而产生全世界游戏的奥林匹克史，而且他们通过玩游戏打出让韩流出来。我不能说全部是游戏，但是占了相当，他们经济有一段时间靠游戏，他们的一个游戏可以赚的钱比我们所有的什么电影全部加起来多10倍以上。我是据我所知的数字是存在的。那我的问题就是说，那我们如何去在这种在这个智慧的这个体制，包括这博物馆的之外，有没有另外一种可能，就是直接用一种直接是生活上的，或者是博物馆有没有可能就是说一种是生态博物馆？现在强调这种直接生态型的博物馆，让儿童在他特别是一些环境资源不够的情况并不是每个地方都可能罗浮宫嘛。那也不可能每个地方都故宫嘛。那些地方的儿童，他是不是反而可以通过这个，我们通常把大众文化开发学跟大众当对立，事实上有没有必要对立？直接在他当地，就算他看漫画书长大，他一样都很有创意，有没有可能做到这样的事情？好，那这里还有最后一个。老师好，然后我想要请问那个张丽玉老师，就是会建议每个人就是都能办事，然后展现感受自己的身体，还是其实每个人还是有自己的方法去感受这个世界？因为我就是曾经有问过一位舞蹈家，然后因为我就是不擅长使用自己的身体，然后可是就问他如何去就是去使用身体这样，然后他就回答我说，每个人其实有每个人去感受世界方式，就是意思是叫不用问题。对，谢谢。好，我们第一轮提问到这里那我们是不是先请2位发表人来做个回应？我要先回应学弟的一个问题，就是学弟是问说3岁以下小朋友身心还没有发展成熟，怎么哪里来的权利？觉得怎么谈这个权利？然后我想问一下学弟，就是那如果一个人他是一个生出来然后就是脑性麻痹没有办法思考的人，那他有权利吗？就是如果说他是一个人，然后生出来是他身为一个人，他就有权利。权利就是从他对权利完全没有意识到说他是公民之下的一个对于他心智上的方面的预期的，是说他一出来对人的动力。我觉得他如果生出来身为人，他就有权利嘛。我觉得我自己是这样子觉得，就不然我们常常讲说，那植物人或者是有一些癌企鹅的这些小孩子，他是不是应该也要有他自己的生存权，或者是他是不是也可以有机会接受到，例如说许多物版判断，例如说他是不是就有权利，我觉得是这样。希望你回答到。好，我先回应刚那个问题3岁的孩子他不是认知不够成熟，他还